是我王嘉尔直言。就像网络上说的挺对的，就你回家有一盏灯等着你，开一盏灯不就好了。他说你自己开盏灯。我想到一个词，说吧宝哥。入口即化，那就等于啥都没吃。一入口就化掉了，吃啥呢？你不喜欢互相黏着的那种，我受不了啊。如果对方比如说经常跟你撒娇，你不喜欢？不喜欢。你也不喜欢跟别人撒娇？不喜欢。那你就是喜欢一个邻居，不是吗？你住你的，我住我的，有时间就碰面。很多女生下楼就连倒个垃圾都不知道会碰到谁，所以一定要化妆。而且你永远都会是在最狼狈的时候碰到你最不想碰到的。是的，比如前男友。真的是这样的。前男友住在附近吗？是没有吧？哦，没有鞋垫。但这鞋不用垫吧？你的理想型是什么？哇，这个问题好严肃啊！不严肃，不是你这样，你的理想型是什么？你的理想型是什么？这样子，我会给你幸福，爱还是不爱？我爱你的钱。我没有骗他，我真的没有骗他，我没有骗你。